你讲向来向死，敢有影？你们两个讲我唔敢。阿红，该回头啊！你伫做歹，敢会受忝？勇敢承认家己错误。我若是面对，我就会失去一切。你也够有我。 我要继续走，我要继续闹，我只是一个孤儿，我无厝，我就是无厝的人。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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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原来神庙啊，我开较紧呢，就是要等来救人。佮交代救咱的师傅，啊，亲身甲茶头底做白个好，都是注定好的。查某，伫个神庙金尊面头前，佮袂跪落忏悔。 你绝对是走袂去的，我是咪走袂去，你到底等你看。哥，你又是要做好代志？直升机给我送个好势。别管啊！拢别管！拢别管啊！下！别管！你别管啊！别管！七月在上，神明保佑，神庙神佛，我有恶报。 去楼骹，提起我马上收尸。曹凤，赶快弄我转过去，我来做你的人质。少强，叶少强，我上万分的就是你。你来，你就准备死在我的手头。你敢干？敢啊，那唔敢。曹凤，你卡早替我动心机，要保护我。 今仔我从此无机会通经历温情，你若亏欠甲我拖，咱两个人就稳稳忘怀，嘛算是到这为止。我袂完，赶快两步走。Yuki，是不是你讲了孙都神？好不，他回头你唔是讲袂，我若死，那你上艰苦，帮我阿妈走，你要找阮一家麻烦，找我就好。 我上爷爹在你见，帮我阿妈走。袂用的，你全部拢袂用的，你所有的人拢假的，拢无这个欧巴桑。你们爱伊话咩事？那恁就想办法让我走，安那无？我即马就回来去。
我们是无辜的人，那恁的爸爸妈妈也出来替我跟劝劝呢，我们不是无辜的人。 想这我们被刑事有失去你的方向，我希望这件代志跟我有志就好。我来做认证，我再重复一遍，我把你无影。我的车在哪卡？你阿爸走，你阿爸走哪会？你把车的锁匙给王亚芳，王亚芳对我走，到时阵我会通知你去什么所在休息。 苏小华，廖芳，恁若是想要挽回我，你就把苏小华听我的。我若是有命回来。 你为着王亚芳，我开尽牌，你讲你为着我，那你不是在逼我？你这个我真正就想要一千，把你这个骗子的爸爸打死。我唔对，妈都是偏心，因为自头至尾，我上疼是你。 你知影我要讲啥？不管你做偌济毋对代志，我想过是毋是？不管你走去倒，我赶快希望你会当回头。就算讲我骂你歹，用上十年的手段来教训，不过我从来无放弃过你。 我唔对，迄毋是种责任，嘛迄负起责任。希望责任结束的时阵，咱俩情景都无共款啊。人甲人之间，双方牵肠挂肚的心情，我对你就是安尼。 乖爸，你为阿爸，那你有啥问题？爸，想要赶快用性命来保护你。
经听你去啊。咱甲亲放麦啊，好，乖，来。要请放落来，我的结果是三回，这个人该帮我耍，这个人该帮我耍，我还在教员内底关到当时，我是嘲讽，我是嘲讽，我你是我一个神呢，再出来讲，不必。是的。团圆的意义是啥？其实家是世间人感情上矛盾的所在，因为一个人的爱甲怨恨拢一直会存在，伊对家的矛盾内底，你若是无法度甲对厝内的人怨恨淡掉，安尼你对厝内的人的爱嘛袂存在。所以一个人想要团圆，伊的意义。不是讲吃一个饭，大家做伙就会用的。一个人团圆，伊真正的意义，是你爱会当放得开，会当体谅你厝内的人，你爱会当甲对厝内的人怨恨甲淡掉，安尼，你才真正会当去爱你厝内的人，大家互相有爱，这才是团圆真正的意义。但是还阁有怨恨，等到你离开世间人这个时阵，还阁在冤冤相报，就算你是一家人，也袂当团圆。这就是一家团圆的意义。希望你会当了解。文文，新杯，一家团圆。